儿子6岁生日当天，我带他去家里新开的海边度假村庆祝生日，却没想到在办理入住的时候，前台告诉我，先生，总统套房您没有资格入住，是否需要替您换成其他房间？还没等我反应过来，一个穿着高级定制西装的男人趾高气扬地走了过来。现在真的是什么阿猫阿狗都敢来入住我们度假村了哈！你不知道总统套房只对下家人开放吗？带着你这个死小孩滚出去！酒店不接待你这种下等人。我冷笑一声，问他，你的意思是你才有资格入住总统套房？废话，这可是我老婆夏总特意给我建的度假村。他一拳打到我的脸上，总统套房只有我可以入住，你算什么东西？他口中的夏总和我老婆夏兰想必是同一个人了。对此我并不感到生气，我只是觉得好奇，明明是我附加的度假村酒店，怎么成了夏兰的了？听不听得懂人话？还不快滚！你们这种下等人就爱撒泼打滚，难道死皮赖脸在前台不肯走，酒店就会让你入住吗？省省吧，趁现在事情还没有闹得太难看，你快点滚出去！沈岩满脸嫌弃地指着我破口大骂，惹得在大堂休息的客人纷纷侧目。我看着他全身名牌打扮，就连皮鞋都是古驰最新一季的限量款，想必夏兰平日里养他没少花钱。我提前在网上预约了总统套房，也从未听说总统套房不对外开放这一说。先生，你会不会有点太不讲理了？我强压着心中的怒火，冷静地说，平日里我体谅夏兰生孩子不容易，主动承担起了大部分带儿子的责任。为了尽一个父亲的责任，陪伴儿子成长，我几乎不在家族产业里露面，就连这次带儿子来度假村庆祝生日，也没有提前和公司打招呼，而是悄悄在网上订了房间就过来了，却没想到会闹出这样一场大戏。沈岩大笑了好几声，对着旁边的前台工作人员说，你们听到他的话了吗？从未听说总统套房不对外开放，笑死了！你平时都不上网吗？难道没有刷到夏总为爱砸100亿，只为打造一个顶级的总统套房吗？那个总统套房还是以她丈夫的名字命名的，稍微有点脸皮的人都知道，这是人家老公专属的吧？没想到还真有你这种没皮没脸的，居然还妄想真的能住进去。我呸！我仔细回想了一下，当初度假酒店开业前夕，夏兰突然跟我说，她想把总统套房的名字改成 S。 老公，你叫复审，总统套房叫 S 的话，那就代表了我对你的爱意。我当时还沉浸在她的甜言蜜语里，想都没想就答应了。次日酒店开业，夏总为爱砸1000亿的通稿就满天飞，大家都在纷纷猜测这个 S 是谁。由于富家行事低调，我也不喜欢暴露在大众面前，多年以来都是低调行事，所以知道我身份的人不多。沈岩见我迟迟不说话，憋得脸都涨红了。算了，估计你这种土鳖也听不懂。S 是沈岩的沈，总统套房是我老婆特地给我建的。保安，把这个杂种的行李扔出去。话毕，好几个保安就一窝蜂围了上来，将我的行李箱抢走。儿子哇的一声就被吓哭了，爸爸，我害怕。我立刻把儿子抱了起来，气得浑身发抖，冷脸对保安说，你们有什么资格擅自抢走别人的行李？这是犯法的。酒店没有培训过你们吗？连基础的法律意识都不懂。其中一名带头的保安冷笑了一声，语气讥讽地说，确实，抢走人的行李是违法的，但如果对面不是人的话，就不好说了。别给脸不要脸，赶紧给老子滚出去！此话一出，沈岩和前台工作人员笑作一团，一个个都用着看好戏的眼神看着我。李哥，干得漂亮，我让我老婆给你加工资，今年年终奖也不会少了你的。保安们一听这话，一个二个都来劲了，纷纷上前将我和儿子推倒在地，反手将我们压在地上，我的脸死死贴着地板，被凹凸不平的磨砂地面挤压的生痛，几乎要晕厥。儿子更是已经情绪崩溃，哭的声音都沙哑了。不要脸的父子俩，竟然敢住我们沈先生专属的总统套房，看我今天好好给你个教训！保安们一边将我按在地上，一边狠狠地说。我眼睛几乎要喷出火来，一字一句地对他们说，你们知道我是谁吗？保安们明显愣了一下，手上的动作也立即停止了。沈岩却面不改色地走到我面前，用皮鞋踩住了我的胸口，狠狠地加重了好几下。我瞬间痛得蜷缩起来，后背流满了冷汗。那你倒是说说你是谁？不过可惜了，哪怕你是天王老子来了，也还是得给我滚出去。这里是姓夏的，我是她老公，
我说了算。说完，他就再次抬腿要往儿子身上踩去。我瞬间使尽全身力气朝沈岩飞扑过去，瞬间两人都瘫倒在地。沈岩瞬间情绪崩溃，连形象也不顾了，衣衫不整地指着我就大喊：他妈的，哪来的疯子，把他抓到酒店后厨，狠狠教训教训他，想怎么做就怎么做。你们谁有特殊爱好想试试男人的，今天可以如愿以偿了。谁干的他最痛苦，谁的年终奖就最高。如果谁不小心把他弄死了，我再额外奖励100万。保安闻声立即涌了上来，他们摩拳擦掌，每个人都想拿那100万。其中一个竟直接将我踢倒在地，用脚踩着我的脸。啧，惹谁不好，偏偏惹我们沈大少爷，活该。看你长得白白净净，是给富婆当男宠的吧？那我今天要是想试试男人和女人到底有什么不同，他们一把抓住我的头发，就要把我往后厨拖去。在千钧一发之际，我从口袋里掏出了结婚证，对着众人大喊：我才是夏兰老公，他是假的。此话一出，所有人都愣住了。保安们凑上前一看，发现结婚证上明晃晃印着我和夏兰的合照。好几个保安吓得顿时瘫在了地上，拼了命地朝我磕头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对不起，是我们冒犯您了，是我有眼不识泰山，还请您不要怪罪，是我该死，是我该死，能不能不要开除我？我还有一家人要养活。沈岩上前狠狠给了我一巴掌，紧接着把结婚证抢过去撕了个稀巴烂，然后从口袋里掏出了另一本结婚证，举起来给所有人看。不就是结婚证，谁没有啊？你那本结婚证的质量不行，一撕就烂了，下次造假换一家店吧。我看着被撕得粉碎的结婚证，气不打一处来。沈岩，我看你真的是疯了，破坏他人证件可是重罪，你等着被警察抓吧。你那本结婚证才是假的，你被夏兰骗了，她早就和我结婚了，就连这家酒店也是我的。不信的话，你大可去工商局查。此话一出，所有人都倒吸一口凉气。前台的那几个见风使舵的工作人员一见风向不对，立即变脸开始讨好我。傅先生，刚刚是我们态度不好，请您原谅，我现在就帮您办理入住总统套房。还没等我回答，沈岩就在原地咆哮道：谁敢！他瞪大着双眼，怒目而视所有人，一字一句地说：你们今天要是敢忤逆我一句，明天就可以不用来了。工作人员显得有些为难，一时之间不知道该听哪边的。突然其中一个小姐姐说：我们酒店的实名系统是联网的，查一下夏总身份信息上的老公是谁，岂不是就知道了？我冷笑一声，终于有一个聪明人。工作人员立即在电脑上开始查询，我死死盯着沈岩的脸，只想看到他被打脸的那一刻。下一秒，工作人员就把屏幕转了过来，上面明晃晃地写着夏兰配偶沈岩。我看着屏幕上的信息，脑子嗡的一下就炸了。这怎么可能？我双手抓着屏幕，死死盯着上面的信息，这是在联网公安系统上的页面，肯定是造不了假的。我定睛一看，发现夏兰和沈岩的结婚时间甚至比我和夏兰的结婚时间还要早3年。原来夏兰早就和沈岩结婚了，她从一开始就是在骗我。看来我的那张结婚证才是假的。我不死心，抓住最后一丝希望，拨通了夏兰的电话。3声后电话却被挂断了，随之而来的是夏兰的短信：在开会。沈岩冷笑了一声，也掏出手机拨通了夏兰的电话。下一秒，夏兰的声音就从电话那头传来：想我了。沈岩对着电话那头温柔地说：老婆，今天有一个疯婆子自称是你老公，好吓人啊。夏兰的笑声从电话那头传来，显得格外刺耳。谁这么大胆？我的老公只有你一个，以前是，以后也是。他们互相调情了好一会儿，沈岩才把电话挂断。我愣在原地，脑子一片空白。夏兰怎么可以做出这种不要脸的事？当年夏兰还是爸爸公司的一个实习生，某次她在工作上犯了个大错，正在被批评。我路过替她解围，年轻人哪有不犯错的，以后改正就行。自那天以后，她就对我展开了激烈的追求。我很快就沦陷在了夏兰的温柔乡里，甚至不顾家人反对和她结了婚。夏兰和我结婚后一改往日温柔态度，不仅夜不归宿，生下儿子后也从来不管不顾。凭什么要我当全职主妇？就不能你在家当全职主妇吗？因为爱她，所以我答应了她的请求。夏兰在外拿着富士的信托基金去创业，虽然大部分都赔了个空，但也混到了个夏总的头衔。
这些年傅家对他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怎么挥霍金钱都不要紧，只要对我好就够了。却没想到连一开始的结婚证都是假的。沈岩却一把抓起我的领子，狠狠地往墙上砸去。看清楚了，夏兰的老公到底是谁？你这个杂种，跑来我的度假村撒野就算了，居然还敢冒充她老公。看来今天我要亲手教训一下你才行。我瞬间被砸得头破血流，鲜血顺着额头流满了整张脸。儿子看到这一幕，吓得情绪几乎崩溃，伸开双手哭着朝我跑来。爸爸，你为什么流血了？你们不要欺负我爸爸。保安却一脚把儿子踹飞到一边，儿子瞬间吐出一大口鲜血，躺在地上奄奄一息。我被这一幕刺激得浑身发抖，疯了似的就想冲到儿子身边，就被保安们死死压住。无论我如何挣扎，手腕都要渗出血来，也始终不是10几个人的对手。沈岩眼神里闪过一丝狡黠，凑到我面前，一脸阴险地说：原来你的软肋是儿子啊，来人啊，把他儿子抓到沙滩上，我要让他好好感受一下大海的滋味。听到这句话，我差点激动得昏死过去。儿子从小就有深海恐惧症，有一次带他去海洋馆，他直接口吐白沫昏死在地上，抢救了12小时才捡回一条命。我跪在地上死死抓着沈岩的裤脚，沈岩，你想对我做什么都行，但求你放过我儿子，他才6岁，承受不了这些，会死的。沈岩一听我的话，眼睛突然亮了。会死？那我要试试了。儿子被沈岩死死抓着拖到了沙滩上，他吓得整张脸都没有了血色，他浑身都在发抖，眼睛早就哭得红肿不堪，但还是强忍着恐惧在一位地道歉：叔叔，是不是洋洋做错事了？洋洋向你道歉，呜呜，以后洋洋会听话的。看着儿子懂事的样子，我的心都要碎了。我连滚带爬地爬到沈岩脚边，连磕了几个头，苦苦哀求：求你了，你想要什么我都给你，放过我儿子，他是无辜的。沈岩一脚把我踹翻在地，保安们一窝蜂地围上来，把我按在地上。现在知道求饶了？刚刚怎么不是这个态度？太晚了。来人，把他挂在摩托艇上，我要带他好好玩玩水。儿子被人绑在了摩托艇后面，瞬间吓得浑身抽搐，拼了命的挣扎。不要，不要，爸爸救我，爸爸救我。看着儿子可怜的小脸蛋，我的心似乎被人捅了无数刀，几乎要死去。我拼死挣扎，想要冲到儿子身边，却被保安们死死按住。在挣扎中，我甚至听到了手臂骨折的声音，但我根本顾不上疼痛，拼命朝儿子的方向大喊：洋洋，坚持住，马上就会有人来救我们。洋洋，不要害怕，爸爸在这里陪着你。沈岩听了我的话后，竟开始哈哈大笑：就你，我倒要看看谁能来救你。一个冒充夏兰老公的人，跟路边的一条狗有什么区别？你就亲眼看着你儿子死去吧。话毕，摩托艇在海面上飞驰，儿子被绑在后面甩得飞了起来，他被吓得尖叫起来，随之又狠狠地砸向水面。下一秒，儿子又整个人沉到了海面下，连声音也消失了。沈岩看得兴奋不已，直拍手掌：再折磨他一下，就这样淹死太可惜了，折磨他多1分钟，我就多给你100万。摩托艇瞬间再次飞驰，儿子小小的身体在海面上不断摔打着，他浑身苍白，已经奄奄一息。又折磨了半小时后，沈岩才拍手叫停：差不多了，我也困了，让他死吧。摩托艇再次启动，准备飞驰时，空中突然出现了无数台直升机，海面也驶来了几百艘快艇。我们是傅沈先生的私人保镖队伍，所有人放下手中物品，双手抱头蹲下，否则后果自负。下一秒，几百个身着定制西装的保镖就从直升机里精准落地到沙滩上，那几百艘快艇也层层将海面上那台摩托艇围住。傅先生，我们已经以最快速度赶来了，希望没有来迟，请放开傅先生。所有人双手抱头蹲下，保镖手持着合法登记在安保公司名下的枪支，瞬间震慑住了酒店的保安们。他们立即松开了我，乖乖双手抱头蹲在了地上。有好几个胆子小的已经蹲都蹲不稳，啪嗒跪在了地上，吓得浑身发抖。是沈岩让我们干的。大哥们，有话好好说，不要开枪。对，我们是奉命行事而已，都是沈岩让我们这么干的。沈岩瞬间气得满脸涨红，走过去狠狠踹了那几个保安几脚。你们这群墙头草，明天就给我从酒店滚出去，别让我再看到你们。
我家酒店不需要你们这种拜高踩低的员工。他又转头对着其他员工说，还有谁怕了的？现在大可站出来，立刻从我面前消失，否则等到后面再背叛我，可就不是这么好解决的。老子要你们死！好几个员工听了他的话，哆哆嗦嗦地走了出来，大气都不敢喘。沈岩给了他们一人一巴掌，咬牙切齿地说，你们几个现在马上收拾包袱，给我滚出去！我倒不信了，在我老婆的地盘还能轮到别人做主了。我根本无心理会沈岩在发什么疯，一心只想着泡在海里的儿子。立即示意保镖先把儿子救上来。你们不用管我，先把洋洋救上来，他撑不了多久了。让医疗队伍准备好，他现在情况很不好。保镖听了我的指令，立即通过对讲机指示那几百艘快艇靠近摩托艇，将船尾的儿子救上来。没想到沈岩却发疯似的大喊，立即启动摩托艇，别让他们接近那个死小孩，老子今天必须让他死。我倒要看看在我的地盘谁敢撒野。事成之后我给你转1000万，快点！摩托艇上的工作人员听到这个金额，瞬间眼睛都亮了，立即启动了摩托艇，开始原地打转。儿子再次被甩在空中，来回拍打海面。由于摩托艇在原地打转，形成了一个漩涡状的海浪，其他快艇一时竟无法接近。如果强行撞击的话，又无法保证儿子的安全问题，场面一时陷入了僵持。此时的儿子的叫声已经越来越弱，连呼吸都困难，只能任由着绳索来回旋转，反复在海面上拍打。看着儿子小小的身体无力地瘫软在海上，我的心都要碎了，恨不得是我去替他受这个罪。我顿时怒火中烧，冲上去就想把沈岩的脸撕烂，双手却突然传来剧痛，原来我的2个手腕都已经骨折，连抬都抬不起来了。沈岩却开始大笑，以一种胜利者的姿态看着我，叫再多人来又有什么用？还不是就不回你儿子？你就眼睁睁地看着他死在你面前吧。我听着儿子越来越虚弱的声音，直到下一秒声音完全消失了。儿子已经失去了所有生命特征，完全瘫软在海面上，没有任何气息。下一秒，摩托艇突然停了，开摩托艇的工作人员被保镖远程击中麻醉枪，当场昏死过去。保镖们全部涌上去，把儿子从船尾解救了下来。我不顾脱臼双手传来的疼痛，疯了似的跑到儿子面前，洋洋，醒醒，我是爸爸，爸爸来救你了，洋洋。但无论我怎么呼喊，儿子都没有任何回应。儿子浑身已经没有了血色，小小的身体被海水泡得发肿，嘴唇呈现一种诡异的紫色。医护人员对他进行好几轮人工呼吸抢救后，依旧没有任何起色。其中一名医生起身对我说，太迟了，孩子肺部已经吸入了大量海水，加上受惊过度，心跳已经骤停了。现在唯一的办法就是电击心肺复苏，那还有一丝救活的希望，但未必会成功，要看孩子的求生意识强不强，你要做好心理准备。听完医护人员的话，我如同晴天霹雳，瞬间瘫软在地。求求你，医生，救救我的儿子，他还那么小，今天他才刚满6周岁，他连蛋糕都还没吃。无论用什么方法，只要还有一丝希望，都不要放弃。医护人员环视了一周周围的环境，摇了摇头说，这里沙滩没水没电，而且环境细菌太多了，不具备电击抢救的条件，没办法展开救援。说完，他又抬头看了看不远处的酒店大堂，除非是到酒店里面去，一般这种星级酒店都会配备医疗室。我一听事情还有转机，立即让他们到酒店里去。有医疗室。当时建造酒店的时候，我特意让设计师留出了一间功能齐全的医疗室，就在1楼中庭。我这就带你们过去。话毕，所有医护人员都起身，用担架把儿子抬了起来，匆匆往酒店方向走去。沈岩却张开双手挡在了酒店门口，气势汹汹地说，这是我老婆的酒店，你们不许进去，你们非要硬闯的话，我就报警了，到时候场面一乱，你儿子就更没希望救活了。我的情绪已经紧绷到了极点，我强忍着心中的怒火对他说，沈岩，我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让开，如果我儿子能救活，你的所作所为我都可以既往不咎。沈岩愣了一下，发出了一声爆笑，他没有丝毫想要让路的意思，反而脸上露出了更加得意的表情。既往不咎，这话也轮得到你来说？可是我非要追究你的所作所为，大晚上带了一群人硬闯我的酒店私人海滩，你们所有人都要坐牢，一个都逃不掉。到这时我才彻底明白，和沈岩这个疯子讲道理是不可能的。
再给这种人留任何一丝情面都是自讨苦吃。我给了保镖眼神，他们立即上前把沈岩控制住，医护人员立即把儿子抬进了酒店。却没想到意外再次发生，一阵熟悉的声音从身后传来，是谁欺负我家沈大少爷？我定饶不了他。我顺着声音望去，是夏兰来了。夏兰也带了一大群保镖来，把酒店门口堵得死死的。医疗人员瞬间被拦住了去路。沈岩满眼委屈地走到夏兰面前，指着我说：“老婆，就是他跑到我面前撒野，你怎么才来啊？”夏兰温柔地理了理沈岩的西装领子，耐着性子说：“是我来晚了，委屈你了。”我难以置信地看着夏兰，说话的声音都在颤抖。夏兰，你疯了吗？当着我的面你怎么敢这样？夏兰冷笑一声，反正你也知道了。我反倒觉得松了一口气，这些年扮演爱你的好老婆，我眼累了。我根本不关心附身说了什么，一心只想把儿子带到医疗室。夏兰，这些年你做了什么我不想管，但看在儿子的份上，让医疗人员进去。他是你的亲生儿子，整整6年，你对他难道没有一丝感情吗？附身愣了一下，在思考着什么。沈岩却抢先一步开口：“2个不相爱的人生出的孩子，没必要活在这个世界上，更何况也未必救得活。我劝你还是放弃吧。”夏兰也很快反应了过来，跟着附和：“我只负责生他出来，这些年我可一天都没有和他相处过，哪来的什么感情？我从来就没把他当成儿子来看。”此话一出，我心脏犹如被1万根针扎似的疼。这些年，夏兰一直以工作太忙为由，没有陪在儿子身边一次，哪怕今天是儿子的生日，夏兰也说要开会没时间。结果转头就出现在了沈岩身边，太可笑了。赵保镖直接强制开出一条路，任何违抗的人都以暴力解决，后果我来担。夏兰，你好像忘了，这家酒店是我父家的，和你没有半毛钱关系。你之前只不过是挂着我夫人的名额才有资格管理，现在你已经不是我夫人了，该滚出酒店的人是你。我气得浑身发抖，眼里几乎要喷出火来。保镖听了我的指令，立即强行推开了夏兰带来的人。他们一开始还拼了命的反抗，直到保镖们掏出了枪支，他们才知道双方的实力根本不在一个档次，乖乖让出一条路。医护人员径直冲向了医疗室，开始对儿子进行电击复苏抢救。傅先生，您在外面耐心等待，抢救过程不允许有非专业人士在现场，请您理解。我只能回到大堂焦急的等待，每一秒都是煎熬。此时沈岩挽着夏兰的腰走了过来，夏兰在他怀里笑得花枝乱颤。傅沈，如果你知道你儿子会死在他6岁生日当天，你还会带他来这里吗？这一切都是你的错，你不把他带到这个酒店，他就不会出事，他的死都是你一手造成的。他不断向我输送着负面信息，试图让我以为这一切都是我的错，想让我的情绪彻底崩溃，终生无法原谅自己。但是沈岩低估了我，也高估了自己。我儿子今晚一定不会死，但是你死定了。你的所作所为，酒店的监控都拍下来了，蓄意谋杀未成年人，够你蹲一辈子了。沈岩瞬间愣住了，眼里划过了一丝惊恐。夏兰却将他紧紧抱住，轻声安抚道：“我在来之前就让人把所有监控格式化了，放心吧，他根本找不到任何证据去告你。”沈岩听了他的话，瞬间恢复了往日嚣张跋扈的表情。我却难以置信地看着夏兰：“夏兰，你是不是忘了这些年是谁提携你到现在这个位置？这个男人亲手杀死了你的儿子，你非但没有追责，反而还要包庇他，你真是一个丧良心的白眼狼。等着吧，今晚过后我就会揭发你的真面目，明天你就从夏家滚出去，我倒要看看没有夏家的资金支持，你还能耀武扬威到什么时候。”夏兰却一脸淡定，好像早就料到我会这样说。你以为我还是当年刚大学毕业的小女孩？你太小看我了，这些年我早就转移了傅家的大部分资产，你傅氏集团只是一个空壳罢了。我早就巴结上安氏集团，那可是跟国家挂钩的全国最大集团，掐死夏家就像掐死一只蚂蚁。安氏总裁安国和我约了明天晚上的饭局，合作一旦达成，你傅家就死无葬身之地了。看着夏兰那张相处了7年的脸，我突然觉得她好陌生，仿佛从来没有真正认识过她。当年她为了给我送礼物，3000块钱的实习生工资，硬是省出2500给我买衬衫，哪怕发着高烧，也坚持给我做4菜1汤的晚饭。原来这一切的一切都是为了傅家的钱吗？夏兰，当初你接近我，目的就是为了这个吗？
我麻木地看着他，语气里没有一丝感情。夏兰嗤笑了一声，漫不经心地说：那不然呢？你不会以为我真的喜欢你吧？阿言和我是青梅竹马的情分，我爱的人从始至终只有他一个，你算个屁。对我而言，你就是我成功路上的一枚棋子罢了。每一次和你接触都让我觉得无比恶心，不过好在终于不用再忍你了，我要和安氏合作，从此走向飞黄腾达了。说完，夏兰和沈岩笑作一团，仿佛看到了他们未来美好的生活。下一秒，酒店门口传来一阵严肃的声音：谁说我们安氏要和你合作了？安氏绝不和你这种不知感恩、背弃忘义的人合作。顺着声音的方向望去，爸爸身旁站着一个模样端正严肃的中年人，刚刚的话就是他说出的。夏兰看到门口的人后，吓得话都说不利索了。安总，您怎么来了？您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我们不是约好了明晚签合作协议吗？安国冷笑一声，双手一甩，背在了身后。我跟你合作是因为你是副总儿媳妇，如今你没有了这个身份，自然合作不成了。夏兰听了他的话，当场瘫痪在了地上。沈岩不知道发生了什么，还在趾高气扬地说着：什么安总屁总的，有什么了不起？你太把自己当回事了吧？我老婆也没有很想跟你合作，还真以为自己有多牛似的。啪！夏兰却狠狠地给了沈岩一巴掌，然后按着他的头往地上压。太放肆了，赶紧给安总下跪道歉。沈岩却丝毫没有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，还在高高在上。凭什么我要给他道歉？他算老几？老婆，你可是夏氏总裁，掐死他跟掐死一只蚂蚁一样容易。夏兰听了他的话，吓得冷汗都出来了。他一脚把沈岩踢开，沈岩瞬间吐出一大口鲜血，捂着肚子瘫在地上。夏兰看着他，满脸厌恶地说：分不清楚状况的杂种，你知不知道站在你面前的人是谁？再乱说话，老娘让人打死你！不要脸的东西！说完，他就连滚带爬地爬到安国脚下，扯着他裤腿说：安总，你不要生气，女人说话不过脑子。安总，今天的事情是我的错，你可不可以原谅我？我给你当牛做马都可以。安国嘴角抽动了一下，眼神似乎要把附身看穿。你对不起的不是我，而是傅家。你求我有什么用？你去求傅家。夏兰还没搞清楚状况，在地上一把鼻涕一把泪的哭着说：是傅家污蔑我，你别听傅家人的，他们家没一个好东西。安国顿时震怒，抬脚一脚把夏兰踢倒在地。不知好歹的东西，还在胡说八道。傅总当年救过我的命，这些年安氏一直靠着夏家扶持才走到尽头，你说我会信了你的鬼话吗？夏兰脸上露出了难以置信的表情，怎么可能？安氏是全国最大的集团，怎么还要靠一个小小傅家扶持？安总，你在开玩笑吧？安国被他气笑了，咬牙切齿，一字一句地说：看来你也是个废物，进入傅家那么多年，连夏家是什么实力都搞不清楚。傅家可以买下10个安氏，我给傅总提鞋都不配。这些年亏得傅总看得起我。此时一直沉默着的爸爸才缓缓开口：我傅家一直低调行事，却没想到非但没有明哲保身，反而被人当成软柿子。夏兰，过去那些年我早就看不惯你了，但阿深喜欢你，我不好插手。如今我终于可以清楚你了。天凉了，让夏氏从这个世界上消失吧。保镖们立即心领神会，上前把夏兰和沈岩带走了，任凭他怎么求饶，也没有一个人理他。此时医疗室传来消息，洋洋心脏恢复跳动了，他活下来了。我长舒一口气，终于忍不住放声痛哭。爸爸过来抱住我，像哄孩子似的摸着我的后背。没事了，一切都结束了，爸爸会替你做主的。1个月后，杨洋恢复了往日的健康。我重新为他补办了一个生日会，邀请了学校所有的小朋友，还给他定制了一个8层的大蛋糕。他高兴地一把抱住我，谢谢爸爸，以后每一年生日我都要和爸爸一起过。我亲了一口他的小脸蛋，那当然了，爸爸会一直陪着你。突然手机传来一则新闻，夏氏集团于1个月前破产，夏氏总裁夏兰现袭了一名男人，站在夏氏大楼楼顶对媒体喊话。画面上是夏兰在楼顶摇摇欲坠的画面，他还用刀抵着身边的沈岩。阿深，我错了，我这就把沈岩这个贱人杀了，我们和好好不好？我爱的那个人其实是你，再给我一次机会好吗？沈岩却突然情绪失控，转头对附身说了一句：去死吧。紧接着他拉着夏兰一起跳了下去，瞬间摔成了一滩肉泥。我关闭了新闻，
转头对儿子说：“宝贝，快来，要吹蜡烛喽。”